声，两户合婚来过定，用心结识做亲情，新娘真水真好命，来家外家好名声。今日旁地来相请，祝福经营满大厅。来，觉得新娘子很漂亮的，掌声鼓励，再来一下好不好？我看大家手上都拿着手机，但是掌声还是很多哈。OK。 来，今天特别由舅妈，舅妈是我们今天的好命婆，要把这个福气也来到我们今天最漂亮的新娘子身边。妈妈请喝茶。爸爸请喝茶。好，来，我们来到妈妈面前。好，那我们来到。等我一下哦。好，来，我们再来是叔叔。哦。来，等一下哦。是婶婶。哦，婶婶请喝茶。 好，来我们二阿姨，我们要来到最重要的一位了。今天都改为正确的称呼的同时，大家也会好奇，平常于乔是怎么称呼维修的？平常的绰号是什么？跟大家说一下，对。是什么？偷偷跟我们说。最近都叫熊大。熊大嘛，他是熊大，但是今天正确的称呼。哦好，老公请喝茶。掌声鼓励。好，这边重要的时刻，我想要邀请我们来今天喝茶的长辈，是不是可以在所有好朋友的见证之下，给新娘子、给新人一句祝福，好不好？简单的说。百年好合。百年好合，祝你们百年好合，妈妈。 白头偕老，白头偕老，叔叔，永远有意爱河。永远有意爱河，要永远有意爱河。祝你幸福美满，幸福美满。来了，阿姨。早生贵子，早生贵子，这很重要。又来到我们的新郎官面前。好，祝我们的爱情永永久长长久久，永远永远。长长久久，永远永远哦。都还不用Q就会说这么好，都有准备好。 这边哦，由妈妈为媳妇戴上金项链。不好意思。好，你帮我。来，妈妈。对啊，对，我选择一位好女婿哈，来，等一下，一下。哇。好的女婿就把他套牢对，把牢。他套牢。看我这样。 仪式刚刚结束，那现在就和我的国中小学朋友合照留念。谢谢阿善帮忙端茶。突然，哦，所以非常感谢刚刚机动小组新成员阿善吗？对啊。真的，他刚刚有充分发挥了重要关键角色。就是打他就好。Hello， 刚刚于乔刚办完他的文定仪式，然后呢，现在刚换上他的白纱，然后现在正在重新的梳一个新的妆发，等一下就要进行拜别的仪式。以后就幸福美满了。哦，祝他幸福美满，永浴爱河，甜甜蜜蜜。于乔早生贵子，舅妈最高兴的是这一件事。祝这个新娘啊幸福美满，谢谢。新婚愉快，恭喜你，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，永浴爱河，永远快乐。Hello， 于乔，今天祝你
结婚快乐哦，要幸福，要幸福，我们全家一起祝福，谢谢。